朋友们，放心吧，你的苦已经受够了，你的劫已经度完了，幸福就要来了，你就要转运了。爷爷的嘴开过光，爷爷的祝福，你一定要接住。听好，大风大浪就此过，万事万物昌兴隆，事事顺心无烦忧，唯有好事心中留。现在留下一句：好事发生，好运连连。然后点击订阅，添加我为好友，打开你的显化能量，你心中的愿望很快就能实现了。接福吧。